不是如此惊慌啊！我天！这信哪儿来的？啊，这肯定是假的！这是白衣精的转信。 不可能！这绝不可能！为什么？前些日子啊，我还做了个梦，我梦见咱们全家人啊，回到了幽州老家，拾掇我祖父留下来的田地。 春耕秋收，过着小日子，不知天地兴旺，那叫一个美！<笑>将军，等你们从南诏回来，就卸甲归田吧，好不好？你看看你的孙子孙女们都已经满地会跑，会认字了，你也该歇歇了，好好的看着孙儿们长大。 这然儿、卓儿啊，都有了妻小，唯独这叶儿还孑然一身。咱们也是时候给他出个媳妇儿，这家里呀、啊，也该办一场喜事儿了，是不是？哎，是啊，夫人，我答应你。 再管我了，周婆婆，朕最后一个亲人。<笑>
都不在了，也不在了。